《爱在斯金拉措》是一首委婉抒情的草原情歌，而斯金拉措藏语的意思是龙王灵湖，也被当地人称为财圣湖，是历代班禅、达赖喇嘛以及直贡活佛祭拜的神湖。歌曲借此神圣的地方诠释恋人间彼此相爱的心境，里面美妙的歌词、婉转动听的音乐，让人产生无限的遐想和向往。其实藏族除了有这么动听的草原情歌以外，他们的民间舞蹈种类也有很多，而且各具特色。较常见的藏族舞蹈就有旋子、锅庄、踢踏等等，而颤、拍、顺、左、绕是各种类不同藏舞的共同特点，也称为藏族舞蹈的五大元素，从而构成了它区别于其他兄弟民族舞蹈的美学概念。在舞蹈中，夏老师也会用到这些元素哦。希望这支动听的歌曲配合美妙的藏族舞蹈，能带给你对于藏族文化不一样的感受。好了，还等什么？快跟夏老师学起来吧！